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面包板的部分啊，面包板就长这样，对不对？好，那这个地方呢，你也可以拿出你我们盒子里面这个面包板，那如果你要跟它一模一样的话，你就把它摆横的，好，摆横的来看比较容易。好，摆横来看，那你稍微留意一下，就是面包板的原理是这样子，如果以横的来讲的话，它这个上下是不通的，好，这两个是不通的，然后呢，你连线了之后插一个进来，直的这一列就会通，这两边是不会通的，有没有？横的是不会互通的，这样了解吧？对不对？好，那了解这样概念之后，它里面原理是这样，就是有一个那个导电的，有没有？导电的那个金属板哈。好，哎，先考一下第一题，请问如果这样子的话，电灯泡要接在哪里？ A、B、C 哪一个才会亮？等一下。A 还 B 还 C？ C。选 A 的。C。C 才会亮，对不对？为什么？你看这里是不是接地？接地代表这一排是会亮，这个会亮。可是它是不是又把它跨过去了？搭桥过去了。好，然后这里正电嘛，一样又跨接过去了，这边都没有。好啊，第二题咧，请问 ABC 要接哪里才会亮？你觉得 ABC 哪一个才会亮？都不会亮。都不会。会亮的请举手。你这么故意哦。都不会亮，对不对？那这个都不会通嘛，这样了解了哈。哎，不要以为说哪一个就只能用选的，了解。好，那了解面包板之后，我们等一下呢就要来看一下怎么注册了。